大家好，叔侄阿姨好。现在我给大家讲一个故事，故事的名字叫《妈妈睡了》。妈妈睡了，妈妈哄我午睡的时候，自己先睡着了，睡得好熟，好香。睡梦中的妈妈真美丽，明亮的眼睛闭上了，紧紧的闭着，宽宽的眉毛也在睡觉，睡在妈妈红润的脸上。睡梦中的妈妈好温柔，妈妈微微的笑着，是的，她在微微的笑着，嘴巴眼角都笑弯了，好像在睡梦中。妈妈又想好了一个故事，等会儿讲给我听。睡梦中的妈妈好累，妈妈的呼吸那么沉，她乌黑的头发站在微微渗出汗珠的额头上。窗外小鸟在唱着歌，风儿在树叶间散步，发出沙沙的响声，可是妈妈完全听不到。她干了好多活，累了乏了，她真得好好睡觉。今天就讲到这里了，谢谢叔叔阿姨的观看。